为什么酒店里做的鹅肉软烂入味还不行？今天把制作教程分享给家人，在家里也能吃出饭店里的味道。喜欢就收藏起来吧，一圈三连求个关注。首先准备一只燕鹅，处理好洗干净，先把鹅头鹅尾巴去掉，再将鹅肉剁成小一点的块。鹅肉剁好之后放到凉水的锅中焯水，放入料酒葱姜去香增腥，大火烧开以后把上面飘的浮沫撇干净，一直把它焯到上面没有浮沫溢出，用漏勺把鹅肉捞出来，用温水冲洗干净。另起锅倒油，放入半勺冰糖，开小火把冰糖熬到融化，最后把冰糖熬成变成枣红色，里面起小泡泡，这时候把火关掉，往里面倒入半碗50度的热水，这样也比较安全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再开火熬1分钟左右，这样这个糖色就非常的漂亮，倒在小碗中晾凉备用。下面锅中留少许的底油，把焯过水的鹅肉放进来，翻炒均匀，把鹅肉表面的水分煎出来。煎好之后放入小料，葱姜桂皮香叶八角辣椒，再炒出大料的香味，香味炒出来之后放入一瓶快过期的啤酒，再倒点开水没过鹅肉，调味放入一勺生抽，适量的胡椒粉去腥，13香，一点点酱油，两勺熬好的糖色，适量的食用盐，炒拌均匀，煮1分钟，然后连糖带肉倒在高压锅中，盖上盖子按肉类键压20分钟，时间到了打开盖子，哇，满厨房飘香呀。再把它倒到锅中，放一个孩子爱吃的土豆和一把木耳，再盖上盖子小火炖10分钟，把土豆炖至软面，这时候土豆炖得非常的软面，用筷子轻轻的一插就面了，鹅肉炖得软烂脱骨又入味，盛到盘中，上面放点香菜，美味继承，端上桌就可以和家人美美的享用了。这样炖的鹅肉就连没压的老奶奶都能吃得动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做法，赶紧收藏起来做给家人尝尝吧，做法也非常简单。今天的美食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大家感觉我做的不错，请留下您宝贵的爱心，收藏转发支持一下，祝您身体健康，生活愉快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